就近入学，有不少高中积极推动优质化，像是位在南投的旭光高中，不但课程更多元化，教学设备也全面升级，学校素质高了，即使机测高分的同学还是选择继续留在当地来升学。鸡蛋大战正式开打，双方你来我往，紧张又刺激。不过仔细看，这场景可是在校园里头。还有更特别的，课堂上人手一颗苹果，在老师的仔细讲解下，同学成了果雕高手。就在南投的旭光高中，配合推动优质化，打造多元课程，就是要吸引优秀的同学留在当地就学。学校其实还蛮多活动的，然后像高中的话，现在办这个电脑检定班的话，就是会增加很多个人的能力啊。这些课程呢，不仅是全额免费，因为政府有补助经费，然后还可以让我们学习到更多的东西。即使机测可以上更好的学校，依旧选择留在旭光高中，因为从课程到设备，这里可不输人。最新的电子黑板辅助老师上课更灵活，加上多彩多姿的课后活动，推动高中优质化，让学生人数真的变多了。本来我们今年增一班，那么分数可能会下降，结果因为优质化的关系啊，让我们临近学校大量的学生来报名本校，今年成绩不但没有下降，反而上升。这个计划的推动呢，希望能够呢达到建立学校特色，创新的课程规划，提高教学品质，培养学校特色。为了吸引更多优秀的学生就近入学，旭光高中要继续朝优质化的目标迈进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